化县小康计划首次委员会议今天上午在彰化县政府礼堂举行，由代县长李凤芝主持。全县的委员有60多人参加，省社会处副处长顾乃红列席指导。最终决定在全县各乡镇设置仁爱新乡、仁爱专户和成立仁爱服务工作团，发挥社会的力量，积极展开推行社会福利工作，并铺遍设立平民职业技艺训练中心，办理各项技能的训练，辅导其参加生产的行列或者是就业。